这是王传君在孤注一掷里的名场面，简简单单一个拜佛引起全网模仿秀，却始终没有人能超越他。网友给出的锐评就三个字：熟练的不像演的，建议查查。上一个被观众这么评价的角色还是黄标里的高启强，可见王传君真的火了。他一个配角短短几场戏就把诈骗集团黑老大的形象演得让人不寒而栗。今天我就带各位全面回顾一下王传君演技黑化的封神之路。估计各位最初认识王传君都是因为《爱情公寓》里关谷神奇这个角色，他是来自日本的漫画家唐悠悠的丈夫，因为奇怪的中文发音让观众印象深刻。切腹自尽，我要切腹自尽，我分分钟切腹给你看。王传君从第一季演到第四季，从此打开了知名度，观众也期待他能够继续出演第五季以及《爱情公寓》电影版，但他却开始放飞自我，不修边幅。有剧粉提问，他也毫不客气地怼了回去。其实，在拍完第四季的时候，王传君就辞演了。他一是受不了剧本抄袭，二是剧中有越来越多的商业植入，再加上他本人也想尽快尝试其他类型的角色，才和《爱情公寓》方面彻底分道扬镳。有人说他有艺术追求，真性情，但更多的人骂他忘恩负义，毕竟他是靠《爱情公寓》火的。这之后，王传君卷入了另一场风波，王家卫监制的电影《摆渡人》。当时这部大烂片上映时，圈内明星纷纷夸赞表扬，只有他发了句我不喜欢。他就像那个指出皇帝新衣的小孩，在众人不敢说真话的时候勇敢地说出了真话。也正是因为他这一举动，促成了他和陈冲导演的合作。当时英格力士剧组就是被他的反骨和清高打动，立刻决定让他参演。王传君的运气并不是一直这么好，他曾经有过长达11个月的失业期，那时候他在拍《大仙衙门》，完成拍摄后就去日本度假，度假期间他收到了剧组配音的信息，他想自己完成配音，于是让剧组等他几天。可是等到回国后，剧组已经找配音演员配好了，并且只花了3天，质量极差。从此他对电视剧失去了信心，开始了漫长的失业期，也说出了那句卡里只剩100万的名梗。但大家不知道的是，他为什么为100万恐慌？那时候他要还房贷，而且母亲病重，他不仅要支付母亲高昂的医药费，还要留出买墓地的钱。铺天盖地的责难甚至网暴让王传君再也不想发声，而好友乔任梁和母亲的相继离世更是直接影响了他的人生观。他不再拍烂戏，而是希望能留下一些有价值的作品。所以当观众再次看到他时，就是《罗曼蒂克消亡史》里的马仔。他戴着礼帽，穿着长布衫，在车里眉飞色舞地讲着上海话。好死啊，怎么捅自己啊？下车后冷静地抱起手臂，歪歪斜斜站在一旁，看着同伴完成一场屠杀，瞬间把人物狠辣的性格塑造得栩栩如生。但这时候还只是初见王传君的功力，《我不是药神》中那才叫厚积薄发。他扮演的吕受益骨瘦如柴，佝偻着背，微张着嘴，眼神畏缩讨好，活脱脱就是一个白血病人的形象。最初他并不是最佳人选，因为他太过于高大，形象并不贴合。可王传君为了角色表示可以减肥，开机前他每天跳绳4000个，开机后他每天跳绳8000个，终于在一个月内狂掉20斤肉，达到了导演的 KPI。 为了拍吕受益濒临死亡的那场戏，他整整2天没睡觉，照镜子时自己被自己都吓了一跳。导演一开始还以为是化妆师的功劳，完全没想到是王传君自己硬熬出来的。他为了表现出病人对食物的极度渴望，每场吃饭的戏都卯足了劲儿。他白天一口气吃44个包子，晚上又吃5碗面，吐了3次还说没事儿。他用神情演出了白血病人的彷徨与挣扎，又表达出了病人对活下去的渴望。程勇宣布不再买药的那场戏，王传君眼神的切换让人落泪，从难以置信到疑惑失落，再到转身的绝望，没有一句台词，却把吕受益的心理状态展现得淋漓尽致。《我不是药神》爆火，王传君也迎来了人生的高光时刻，他的资源越来越好。娄烨的兰心大剧院，王传君饰演的莫知音有场吃饭的戏，其中有一个细节就是莫知音的语速特别快，甚至听不清他在说什么，因为这是王传君的特别设计。莫知音这个人物核心是圆滑世故，他跟人讲话不是为了让别人听清，只是为了交际应付，所以他刚和一个人说完又赶快和另一个人周旋。文牧野的奇迹笨小孩，他饰演的李平戏份不多，却是最让人难忘的角色。面对老板他谨小慎微，生怕说错一句话丢掉饭碗，
但是对待普通打工者又是高傲冷漠的态度，摇身一变成了新的上位者，让人不禁心疼景浩。2023年，陈耳的超级商业大片《无名》有了王一博的衬托，王传君的演技显得更加精进。两人吃饭的对手戏，王传君全程状态都很松弛，一看就是很有生活的演员。接下来两人车内聊天，王传君的语气表情也是符合情景的。我们再来看小王一博，方小姐第一次出场风情万种，王队长的眼神看呆了。方小姐第二次出场，王一博的三白眼看了半天没看出什么名堂，王队长一出现，微表情立马就不一样了。他把脸凑过去点烟的一刹那，原本散乱的眼光突然瞥向叶先生此时盯着的方向，这说明王队长其实一直在暗地观察他和方小姐，短短几秒钟就把王队长的城府之深表露无遗。王传君的表演可谓细腻至极，不过人无完人，王传君的演技在电视剧《三体》中就饱受争议。他把自己饰演的丁仪从天才物理学家演成了行为艺术家，同样经历丧妻之痛，观众能感受到魏成的痛苦，却感受不到丁仪的痛苦，观众根本无法从他的眼神当中体会到他的情绪。他不仅台词和其他演员不在一个画风，还没有表现出丁仪的力量感，所以落魄科学家秒变雅痞艺术家。可是到了孤注一掷中，他这种放荡不羁的性格又为角色增光添彩不少。上一秒他眼神冰冷，杀一个人就像踩死一只蚂蚁这么简单，下一秒他就双手合十虔诚拜佛，拜的是佛还是那无止境的贪欲，这种反差让人毛骨悚然。王传君把握人物的精髓，不是狠毒，而是视生命如草芥的淡漠，这是比狠辣还可怕的气质。王传君演得很松弛，观众却汗毛直竖，就连金晨看到他都是真的害怕。可以说很多人愿意去看孤注一掷就是为了王传君。目前本片票房一路高歌猛进，甚至预计要突破30亿。如果真的愿望成真，那王传君未来的演艺事业必将再上一个台阶。最后还想为王传君说句公道话，孤注一掷前期宣传那是不遗余力地突出王传君的演技，可正式海报上来，张艺兴、金晨却占据了 C 位，不仔细找都看不到王传君在哪儿。希望资方片方能对这样的演员好一点，也别把好演员总当成工具人，用完就丢在一旁。王传君虽然一直都轮不到主角，但他在观众心目当中就是当之无愧的主角。